Hello， 欢迎来到一分钟 iPhone 小秘技系列。iPhone 有四个按钮：侧边按钮、大声、小声以及静音。事实上，还有一个隐藏按钮，就在 iPhone 背后的苹果 logo 上。只要您按两下或三下，就可以开启您想开启的应用程式。使用方法：到设定、辅助使用、触控、背面轻点、开启，按下点两下或三下来设定。例如，点两下，选择动作、相机。完成后测试。如果找不到想开启的应用程式，建立捷径即可。使用方式：开启捷径，按下加的符号，新增名称，打开 App， 点选 App， 选择要开启的 App。完成之后，回到背面轻点，选择点两下或三下，选择刚才所建立的捷径。完成后测试。除了关机状态以外，任何时候都可以用这个隐藏神秘按钮。希望这一集的影片对您有所帮助，也欢迎来到 CWC 频道来看更多的技巧、攻略以及秘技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